这个工具可以批量下载某音的视频，并且都是不带结尾水印的。今天就分享一下它的使用方法。其实它的使用方法特别的简单。首先，我们需要解压压缩包，它有2个版本，一个是精简版，还有一个是完整版。两者之间的区别就是，完整版占用空间大，需要扫码登录，而精简版占用空间小，但是需要手动配置文件。现在我用精简版进行一个演示。我们双击打开工具，首先点击配置，将浏览器中的 Cookie 文件复制粘贴到 Cookie 文本框当中。如果你不会手动获取 Cookie 值的话，可以用完整版的，那个比较简单。当我们复制粘贴好 Cookie 文件之后，就设置保存路径，然后点击保存配置，这样准备配置工程就做好了。现在我们点击单视频下载，然后将视频的地址复制粘贴到文本框当中，再点击解析。解析好之后，它就会显示视频的封面、时间、作者还有文案。这时我们点击下载到默认目录就好。如果你要批量下载某一作者的视频，就点击主页视频解析。只要将作者的主页地址复制粘贴到文本框当中，然后点击解析。解析好之后呢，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勾中某一视频，也可以直接点击全选，然后点击下载勾选就好。其实它的使用方法就是这么简单。